好，各位好，欢迎来到 Movie Magic 的教学视频的第二部。今天我要带大家做一次剧本分解，还有跟大家介绍 Movie Magic 一个很重要的部分，叫做 Element Manager 元素管理。那我们在第一个视频介绍当中已经认识了这个 Movie Magic 的界面。那我们第一步呢，就是用这个软件做剧本分解。也就是我们一般所认知的分场分景表。好，我们就从场次开始我现在开这一个中文的模板，是我按照英语版本是直接翻译的，什么都没改。会把它放在百度云里面，大家有兴趣可以下载来看看。好，我们从第一场开始。我这里只是随便拿的那个哆啦 A 梦，哆啦 A 梦第一次遇到大雄的那个漫画书大家有兴趣可以看一下。所以第一场戏是大雄家的外观，然后就是日系1/8页，大雄家外观，然后它是第一天。然后 A 组、B 组现在是不重要，这个事件也不重要拍摄场地我们就当做显示大雄家吧。然后预计拍完时间30分钟，拍一个这个外观，有可能更短。好，然后我们接着写这些元素，就外面的话就是可能会有10个路人吧。这里就是这个最新版本的 Movie Magic 的第一个 bug， 它其实本身是没办法用中文输入的，必须要像我这样先随便写一点英文，然后双击以后到这个视窗里面做修改。很奇怪的是，它上一个版本是可以写中文的，所以不知道为什么他们更新之后就反而是不行了。大雄家路人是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就是第一场戏。我们再试一场。第二场戏呢，就是大雄家房间。一样是日系，当它是有2页。这场戏就是哆啦 A 梦从抽屉出来。我们当这场戏是8个小时拍完。这个一样没办法直接写。主演大雄，哆依照漫画上的描述呢，道具有暖炉、大雄在吃点心，他在看漫画。还有一个枕头。好然后再来呢，我会在美术这边，因为它其实可能是一个特殊道具，是一个很重要的大雄房间的道具这个道具就是大雄的桌子。然后
哆啦 A 梦出来的时候，它可能是一个特效镜头。好，其实大概就是这样子啊。我的建议是，第一步我们很快的把剧本的内容输入，之后我们再修改。那这个就是如何在 Movie Magic Scheduling 里面输入剧本的分解。那现在我给大家介绍 Element Manager 元素管理。我开一个我已经做好的档案。这个元素比较多一点，比较容易展示。好，我们看到打开这个 Element Manager 元素管理的时候就是这样子啊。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输入的所有的元素，包括主演、特约我们已经翻译好的所有元素，跟包括没法翻译的元素，就是场景、事件。剧本天 AV 组还有拍摄地点，这里面有3个比较重要的功能。第一是这个 Board ID， 就是这个地方，这也是我们可以输入每个元素的编号。比如说我们在主演这边，好莱坞的习惯呢是不直接称呼演员的名字，以他们的号码来代替。比如说现场会说请1号来现场。那工作人员就会请通告单上面的1号演员，所以它这里本身有一个功能，就是当我们把我们演员的顺序编排好了之后，通常是按照那个出现的场次最多的演员，比如这里是大雄，这里一个按钮按下去，它自己电脑会自己编号，比如说这里按下去之后，它会说全部的元素从1号开始编。就从这我们就看到大雄是1号，哆啦 A 梦是2号。那通常中国的通告单呢，是以角色的名字简称来做，比如说大雄可能写一个雄字，哆啦 A 梦可能写一个多字，但是我会同时使用数字跟文字，因为纯数字的时候 ，Movie Magic 的表格里面的编排不一定会按照我们这个Element Manager 里面的编排，我觉得它可能是一个 bug， 所以如果是我可能会写这样，这里1雄2这个是我自己的做法，大家也可以参考看看。第2个很重要的功能呢，就是 merge element， 在这里是合并元素。比如说，当我们很快的把整个顺场表做完以后，我们发觉大雄家跟大雄未来家是同一个位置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到这个下面这个 set， 就是拍摄，就是场景。我们到大雄家跟大雄未来家，我们发觉这2个其实是同一个，是剧本写错，或者是我们跟导演讨论之后，我们可以在同一个位置做，就是它是没有差别的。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一个功能合并元素，把这2个元素合并在一起。按下之后，它会让你选择你想要留大雄家或者是大雄未来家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当做家跟未来家都是大雄家吧。修改之后呢，所有的顺场表之类的，所有的表格报告都会跟着改变。最后一个功能就是移动元素 （Move Element）。比如说我们看剧本的时候，我们觉得
成年大熊跟成年的胖妹应该是一个特约，因为他们来的场次是很少的但是结果 casting 我们让2个大牌演员来做客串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不方便把他们放在特约了，因为这个放在就不好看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这个功能，我们选择这大熊跟胖妹以后，选这个 Move Element 移动元素，把它移动到主页之下，这样所有的表格里面它们都变成了主页，然后移动过后，我们再给他们一个数字就好了。这个是一个9。然后我们可以按这个键让它自动排列，这样它就会按照我们希望的顺序来做排列。好，这个几个功能就是 Element Manager 元素管理的基础介绍跟功能之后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些个别的小技巧，那我们下次再说，谢谢。